秦氏嫡女秦雨好伤风败俗，私会外男，令杖责30，扔入皇家道观，永不得出。我没有。秦雨好，你终于死了，你的一切现在都是我的。雨好，小姨之事事发突然，要怪，只能怪你命不好。干嘛呀？当然是回喜房了。裴嫣楠、宋羲之，你们害我家破人亡，若能重来一次，我定要你们血债血偿，把你们给我的痛全都还回去。小姐，您怎么了？这不是梦，我真的回来了。还有一炷香，裴嫣楠怀中的小姨就要当众飘落，而宋羲之栽赃于我。前世我百口莫辩，惨死道观，父母为我奔走，家破人亡，秦家100年基业尽毁。苍天有眼，这一次你们欠我的，我一个都不会放过。小姐，你脸色惨白，可是身子不适。雨好，你脸色不好，这是怎么了？是不是被太阳晒着了？县主见谅，我身子不适，先去更衣。我陪你去。不必。县主是金枝玉叶，岂敢劳动？明月陪我就好。明月，你听着，现在立刻回府，去我闺房，把那件桃红色小衣穿在身上，要快，1炷香之内必须赶回来。小姐，那小衣勾了丝，您之前不是说改日要赏给奴婢的吗？明月，此事关乎我的性命，你若误了时辰，我必死无疑。奴婢拼了命也会赶回来。裴嫣楠、宋羲之，这一世我绝不任人宰割。雨好，你脸色好些了吗？无碍，多谢县主挂心。天啊，那是什么？那是女子的小衣！武安侯世子怀中，怎么会贴身带着这种肮脏东西？天啊，那是什么？那是女子的小衣！武安侯世子怀中，怎么会贴身带着这种肮脏东西？他不是向来以洁身自好著称吗？这简直有辱斯文！我雨好，那不是你的小衣吗？雨好，对不起，我一时情急看错了，我不是有意的。雨好，你别怪县主，是我不好，我只是想时时想着你，才将你的贴身之物随身带着，不是故意让别人知晓的。事已至此，我也不瞒了，我们不过是情不自禁才有了肌肤之亲。秦家嫡女竟然如此不知羞耻，还没出轨就跟男人有了苟且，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啊！连太后都夸她知书达理呢。我看是狐妹子转世吧，真是丢尽了100年世家贵女的脸。我要是她，就该当场撞死算了。秦雨好怎么还坐得住啊？就是啊，和前世一模一样，唯一的区别是，这一次我不会再任人宰割。裴世子，饭可以多吃，话却不可乱说。你拿着不知是哪个狐妹子的贴身之物，却赖在我身上，是何起心？裴世子，你口口声声说与我有肌肤之亲，我倒要问问，我与你每次在宫宴长辈面前见面，谈话加起来不到10句，何来的情不自禁？私下里我们自然是见过的。荒谬！我秦家乃是100年世家，规矩森严。我身为秦家嫡女，出行时别说婆子丫鬟跟了一大堆，就连府里的带刀侍卫也得寸步不离的守着。你倒是说说看，我什么时候有机会甩开那些侍卫丫鬟，与你单独相处，还在光天化日之下有了肌肤之亲？是啊，秦家是什么门第？京中顶流，那家规之严苛，连皇室都称赞。秦家嫡女周围跟铁桶似的，一只公蚊子都飞不进去，怎么可能私会？可是雨好，你不是一直很喜欢武安侯世子吗？上次赏识大会，你还当众称赞世子才华横溢呢。众人皆知你欣赏世子的才情，少女怀春，做出些越轨之事也是有的。县主，我夸一句才华横溢就是暗通苦计，那你今日还夸了平阳伯二公子的马球打得好，难道你也与他有了私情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而且
这可是宫中所赏的面料，可是流云锦，整个京城除了你秦宇好，再无第二个人拥有。没错，流云锦可是御赐之物，这做不了假。既然布料只有他有，那小衣肯定就是他的。秦宇好还在敲辩什么？秦宇好，铁证如山，我看你这次还怎么翻身。县主说的是，这布料确实极其珍贵。可是县主，你说那布料颜色好看，你很喜欢。你生辰的时候，我专门做了一件小衣送给你，你忘记了？这京城可不止我一人有这东西。县主，你也有一件。妹妹胡说什么？女子的名节岂是胡乱攀车的？你这样说，岂不是在污蔑我与世子的清白？我与世子从未相识，这安家东西怎么会是我的？是啊，女子名节有多要紧，县主明明知晓。可刚才你连看都没看仔细，张口就大声嚷嚷是我的小姨。知道的说是县主心直口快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县主与世族有什么不可告人的关系，故意要污了我的名声呢。于好，我知道我是孤女，不过是圣上看着以示父亲的面子封我为县主，谁不知道我家道中落，比不上你秦家势大。你送我的小衣布料极好，我平时都当宝贝一样供着，从不舍得穿，怎么会出现在别的男子手上？你不能因为出了事就往我身上推啊！秦宇好，你太过分了！县主平时待你如亲姐妹，是你的手帕交，你出了丑事，却拿他出来顶包，你还是人吗？我为难他？若他说那小衣是你的，你还能开开心心的应下来，跟他姐妹情深吗？这怎么能混为一谈？可县主说了，那面料是宫中赏赐给你的，除了你，还能有谁？那匹流云锦，我用来做了一件流仙裙，剩下的边角料只够做了2件小衣，一件我送给了安云县主，另一件至今好好的收在我秦府的闺房里。世子怀中这件，一定不是我府上那件。我的那件，我随时能拿出来证明清白。县主，你那件，现在能拿出来吗？好了，雨好，我知道这事是我的错，我不该将这定情信物贴身带着，惹出这么大的风波。我向你认错，等我今日回去，便叫母亲派媒人上门提亲，我会对你负责的，这样可好？裴世子真是好笑至极，我与你只在宫宴上远远见过2次，连半句话都没说过，怎么就莫名其妙变成与你两情相悦了？上门提亲，你以为你是谁？就凭你这种满嘴谎言、颠倒黑白的人品，你也配得上我秦家100年清流的门第？于好，你别再生世子的气了，他都已经当众认错，还愿意娶你了，你便饶了他吧。只要他上门提亲，这事便接过了。反正未婚夫妻之间有些亲热，大家慢慢也就淡忘了，不会说你什么的。前世我就是这样被你们架在火上烤，若应下亲事，便是承认私通的荡妇；若不应，名声也毁于一旦。安云县主，你左一句劝和，右一句帮武安侯世子说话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你心悦他，急着帮情郎解围呢。我没有，你怎么可以如此恶毒的污蔑我？长公主殿下，此事关乎我秦家100年名誉，更关乎臣女一生的清白。臣女恳请长公主做主，臣女可以自证清白。秦家乃100年世家，这等有伤风化之事，本宫绝不容许旁人随意污蔑。秦玉好，你要求自证，本宫准了。小姐，奴婢回来了。殿下，宫中赏下的这匹玉字布料，臣女早做成了流仙裙，以及2件贴身小衣，其中1件因为被我不小心勾了丝，扔了是对天家大不敬，所以我便赏给了贴身鸦羽明月。正巧今日她便穿在身上，请殿下明鉴。嬷嬷，带她下去验。殿下，这件小衣确实是这丫鬟贴身穿着的，而且这小衣上勾了丝，坏了花样。秦小姐所言非虚，并无半点说谎。秦小姐那件在丫鬟身上，那武安侯世子手里拿的到底是谁的？安云县主刚才不是说这布料只有秦小姐有吗？那她自己那件呢？武安侯世子，把你手上的小衣呈上来。殿下，这件小衣的边角处藏着刺绣，是一朵牡丹花，花下还绣着半朵祥云。长公主殿下，当初臣女怜悯安云县主，特意用这御赐布料给她也做了一件小衣。不是我，你胡说，你陷害我！为了彰显县主身份，
我特意命人在牡丹花下绣了半朵祥云，寓意着县主名中的那个云字，这便是铁证，请殿下明鉴。天哪，居然是宋西周和世子私通，太不要脸了！自己做下这等龌龊事儿，还贼喊捉贼，陷害秦大小姐，这种人也配称县主，简直是京城的耻辱！前世的血债，今日我终于讨回了第一笔。呀，真的是安云县主的小医吗？贼喊捉贼，他们有奸情，竟把脏水推在秦大小姐身上。幸亏秦小姐机灵，否则名声尽毁，谁还敢娶？大家听我说，这是个误会，这不过是我方才在场边捡到的，想着有机会便送还。你捡到的，却张口说是我的小姨，说是定情信物。于好，你听我解释。你捡到的，安云县主便顺水推舟指认是我的。一个世家子弟捡到女眷私密的贴身之物，若真心想还，哪里会大声张扬？正常人只会销毁或交给长辈处理，岂会在大庭广众之下嚷嚷？我一时情急。长公主殿下，女子名节何其重要，可他们竟联手当众毁我清白，欲毁我秦家声誉。若非殿下明辨是非，今日脏水泼下，臣女还有何脸面苟活？求殿下还我公道，否则臣女宁愿自立于此，以死明志。这秦家嫡女聪慧机敏，环环相扣，硬把这两个泼脏水的人逼上绝路。秦玉豪，先把簪子放下。秦家百年世家，家教严明，本宫自然信你不会做出这等不要脸的事。而你们俩私相授受，做出见不得人的龌龊事，事发后竟还要把脏水泼到别人清白姑娘身上，可恶至极！殿下息怒，息之冤枉。安云县主，你蒙受皇恩，却做出有无皇家声誉之事，有损皇家颜面。本宫明日便禀明圣上，撤夺你安云县主封号，贬为庶人。不，殿下仇怜，羲之与世子是两情相悦。两情相悦，丑事暴露却拿我做法子污我名节，枉我把你当好姐妹，生死关头却成你们苟合的挡箭牌，你可对得起我？秦小姐，羲之已经知错，她只是个无父无母的孤女，处境艰难，你高高在上，何必苦苦相逼？这世子莫不是疯了？武安侯世子在说什么胡话？莫不是这两人真有什么勾结？因为她是孤女，就可以为所欲为，栽赃嫁祸。世子既然如此怜爱，为何不三书六礼娶她进门？刚才事败，你为何不敢当众承认小一是他的？因为你们心里清楚，这根本是见不得光的丑事。我秦家的脸，可不是谁都能上来打一巴掌的。逆子，在长公主宴席上闹出丑事，侯府的脸都丢尽了。长公主殿下，臣妇教子无方，回去必动用家法，明日必定登门去秦家给秦大小姐赔礼压惊。身为朝廷勋贵，竟敢有伤风化，构陷他人！来人，将这两人拖下去，各杖责30。不，求殿下饶命，30板子会没命的。殿下开恩，臣愿替羲之受刑。不得替刑，给我狠狠的打！30杖打下去，县主腹中的那块肉，怕是要保不住了吧？30杖打下去，县主腹中的那块肉，怕是要保不住了吧？你怎知？我怎么会不知道？前世裴延南在我灵位前烧小一时亲口承认，你当时早有身孕。准备行刑！这30杖结结实实打下去，这娇弱身子怕是要被打得血肉模糊了吧？真是可怜。住手！都给我住手！长公主殿下，不可用刑！羲之他已经有了身孕了。什么？安云县主有了身孕？羲之，你可是县主，既然出胎暗结，你对得起皇上的恩宠吗？殿下，他们暗结骨肉，今日失败为掩盖大谎，竟拖臣女下水污我清白，何等歹毒！求殿下绝不轻饶这对狗男女！好个不要脸的狐妹子！你想嫁入侯府，我不同意，你就想出这下作法子，要母凭子贵。你家不过是穷酸破牢户，想进我武安侯府连门都没有。这种阴险的女子，怎么配做我侯府世子夫人？母亲，错在儿子，可羲之肚里怀的可是裴家嫡亲骨肉啊！你这逆子，竟做出这等败坏门风的丑事！求夫人成全，我与世子是真心相爱。够了，少在本宫面前恶心人！来人，先把武安侯世子的30大板结结实实打了，安云县主的记在账上，等他生下那块肉再来领罚。啊！我的腰！这只是开始，
前世欠我的血债，今生我会一分一分讨回来。严南，你醒醒，还不快把这丢人现眼的东西抬回府！秦小姐，今日之事实在是我们裴家管教不严，这其中定有什么误会。改日我定带那聂尚登门赔罪。夫人不必多说，是非曲直自有公论。告辞。明月，奴婢在。方才你做得很好，临危不乱，护主有功。小姐，奴婢刚才真的是吓死了。那武安侯世子和安云县主的心肠也太狠毒了，竟然拿那种私密衣物来污您的清白。若是今日长公主没有明察秋薄，您可怎么办啊？狠毒，这就算狠毒了，更狠毒的还在后面。今日只是第一局。丞相大人，令爱做出这等伤风败俗之事，若没有我们裴家兜底，你们秦家百年清誉便彻底毁了。这上面的人脉交接契书，您还是签了吧。小姐，秦府到了。下车。是。秦家，我终于活着回来了。这一世，我拼上性命，也绝不让这扇大门再次倒塌。大小姐回府。大小姐慢点。于好，父亲、母亲，女儿回来了。起来，今日在长公主府发生的事，为父已经全都知道了。好一个武安侯世子，好一个裴延南，他居然敢把我女儿的名节视若无物，当众攀扯这种龌龊事，这是想活活逼死我女儿不成？怎么，以为我秦家好欺负？我们秦家百年清正声誉，他一个靠军功发迹的落魄侯府，就想凭一条安安的小姨轻易毁掉吗？我可怜的女儿啊！今日若不是你机灵反应快，若不是长公主公正，你以后还怎么见人啊？娘，别哭，女儿这不是全虚全伪的回来了吗？女儿没事了。裴延南和宋羲之想拿我当踏脚石来害我，也没那么容易。你今日做得很好，果断聪明，没有丢我们秦家的脸。只是经此一遭，两家算是彻底撕破了脸。裴家那群虎狼之徒吃了这么大的暗亏，绝不会善罢甘休的。女儿知道，所以女儿也绝对不会善罢甘休。你想做什么？你一个未出阁的女儿家，后宅之事已了，切莫再把自己卷进去。父亲，女儿想求父亲一件事。好儿，你有什么话站起来对你爹说，这般跪着做事。你说。明日大朝会，女儿想请父亲上本弹劾武安侯。不仅要弹劾他教子无方，纵容世子行事荒唐，败坏皇家颜面，还要弹劾武安侯府侵占民田，纵奴行凶，卖官鬻爵。这些朝堂机密，我一直锁在书房密匣之中，连夫人都不曾吐露半个字。于好一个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深闺女子，究竟是怎么知道的？老丈人，您藏得可真深。若不是您优柔寡断，这些罪证早点递上去。今日被抄家灭族的就是我武安侯府了。可惜您这辈子没机会了。父亲，打蛇不死，反受其害。裴延南今日敢用这种下作手段毁我名节，明日就敢为了权势侵吞我秦家基业。裴家欠我们秦家的，女儿要让他们全族一笔一笔的还回来。好，不愧是我秦家的嫡女，有你老子当年在朝堂上杀伐决断的风骨。不过朝堂上的锋刀双剑你不必再管，女孩子家的清白名声最要紧。这些正斗的脏活累活自有为父去办。为父保证，明日大朝会定叫那裴家脱层皮。父亲，女儿的名声今日在长公主府外已经靠自己亲手挣回来了。女儿不怕脏，女儿就怕那些害我们秦家的人脏得太晚了。臣弹劾武安侯治家不严，弹劾世子裴延南构陷良家女子，弹劾侯府侵占民田3000亩，打死佃农。臣等故意请皇上严惩武安侯府。武安侯铁证如山，你可有话说？臣治家无方，甘愿受罚。说三司立刻会审。武安侯回府反省，罚俸1年。世子裴延南发配京城西大门做看门卒。皇后懿旨：安云县主宋羲之德行败坏，婚前失贞，即日起
辟夺封号，贬为庶民。我是我远将军的女儿，你们不能这样对我。嬷嬷，我知错了，就容我被贬，我父亲在天之灵也会伤心痛哭啊。将军若知晓你做下这等丑事，在天之灵也会死不瞑目，好自为之。死不瞑目？我连封号都没了。从今往后，我变成了任人践踏的庶民。不，我绝不认命。我还怀着裴延南的孩子，只要这筹码在，世子夫人之位必须是我的。秦夫人，是我们管教不严，这些赔礼全当是给秦大小姐日后的添妆，还望您大人大量。侯夫人客气，这些东西秦府受不起。约好，世子慎言，我与你并不相熟，称呼我秦小姐为好。马球场的事闹成这样，我也没想到。可惜之是你最好的手帕交，不过帮他一次你都不肯。我想着我们私定终身若暴露，母亲定会恼怒，对羲之名声不赖。可你是秦家嫡女啊，就算名声受损，秦家也会护着你。可羲之不一样，她是个孤女，无人可依，你怎么能如此绝情？所以她是孤女，便可以理直气壮地毁我名节，因为她是我的好朋友，便能拿着我的善意踩在脚底。我秦家几代人维护的清誉，凭什么给你们这对狗男女当福子？世子的脸未免也太大了些。你以前不是这么说的，你不是最崇拜世子的脸未免也太大了些。你以前不是这么说的，你不是最崇拜我。你与徐羲之做下那等见不得人的狗血之事，那是你们下作。今日这赔罪我绝不接受，世子请回。小姐，侯府那边回话了，侯夫人说您若想进府，只能做妾。妾？我宋羲之就算没了封号，那也是堂堂威远将军的骨血，让我给他陪嫁做妾，做他的春秋大梦。可是侯夫人说，以您如今庶民身份，想做世子夫人绝无可能啊！你去把我的话倒给武安侯夫人，告诉她，世子若不以正室之位迎娶我，明日清晨我便去敲登闻鼓，告他儿子引诱良家女，害我有孕。可是以您如今身份，想做夫人绝无可能啊！你去把我的话带给武安侯夫人。小姐，敲登闻鼓要滚钉板的，您疯了吗？去！我如今光脚不怕穿鞋的，大不了就跟他们拼个鱼死网破。好一个宋羲之，好一个破落户，竟敢拿登闻鼓来威胁我！侯府如今三司会审，延南又成了看门族，若再闹出逼死遗孤的丑闻，全家都要死无葬身之地。去回话，以世子夫人之礼迎娶。小姐，刚传来的消息，宋羲之那个毒妇要嫁给世子了，还是正室。他倒是好手段，明明做了那么下流的事，竟还能当世子夫人，太便宜他了。便宜？侯府现在是风雨飘摇的破船，嫁过去才是活受罪。不过在成亲之前，他定会设局见我，要把我彻底踩进泥里，他才能安心做世子夫人。小姐，宋羲之怎么还有脸送信来？信上声泪俱下，说什么出嫁前想见您最后一面，以示前嫌。我呸！去，既然他搭好了戏台子，我自然要去捧场。宋羲之，你前世在我灵前说过的每一句恶毒之语，这一世我都要变成甩回你脸上的巴掌。我要你亲眼看着自己万劫不复。于好，你终于肯来了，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。这几日我日夜赶工，为你亲手绣了一条16裙做赔罪。我就要出嫁了，只求你能换上看看合不合身。我们姐妹一场，以前的恩怨一笔勾销，好不好？好啊。前世我就是被这样一双伪善的眼睛骗上了死路。于好，裙子是我亲手做的，我帮你穿戴更合身，不必丫鬟跟着了。也好，衣裙放在里面。于好，你先换，我去净个手，马上来。暖情香，果然和前世一模一样的下作手段。出来，你隐蔽在房梁上，等会儿只要有人敢进屋，直接打晕扔到床上。若有人从外面锁门，不必阻拦。属下遵命。于好，你怎么在这儿？宋小姐不是说帮你去换衣裙了吗？宋小姐让我在厢房等她，可我等了半天不见人，便出来寻她，正好遇见几位姐姐，便一起赏会儿鱼。来，这鱼儿正精神呢。小姐交代了，这出戏我得唱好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！你们宋家怎么回事？带我
我家小姐去换衣裳，这么久还不见人影，快带我去找我家小姐！这是怎么回事？什么人敢在这里做这种不要脸的事？怎么回事？你家小姐呢？怎么会让秦小姐在府上出了事？快把门打开，把里面的登徒子抓起来！这是暖情香，坊间清馆才有卖的。放开玉豪！玉豪，你别怕。天啊，是宋羲之，他不是有身孕了吗？怎么还这般勾三搭四？怎么会是你在这里？不应该是秦玉好吗？裴世子，为何应该是我在里面？你怎么在这里？我不在这里，应该在何处？是你害我，是你叫万南进来轻薄于我，大家为我做主啊！秦玉好害我，好毒的心肠啊！宋小姐，这是宋家，不是我秦家，我如何能叫外男进府？连路我都不认识。方才你说让我在这里等你，结果我一直等不到你，便出去寻人，正好碰见几位小姐在湖边赏鱼，她们可为我作证，怎么就变成我陷害你了？没错，秦小姐方才一直与我们在一起。我刚拿了衣裙进来，门就被人从外面锁上了，里面还藏着一个男人，还点着暖情香。世子，你要为希儿做主呀！是秦玉豪，他故意设计让我身败名裂。我不知哪里得罪了宋小姐，三番几次的要污我名声。这里是宋家，我怎么会有办法在这里设计害你？这暖情香是在清馆才有卖的吧？让清馆的人来认认，便知出自哪家。还有那个外男，一并抓了，送到官府去便是。是他和那个男人出了50两银子，让我躲在屋里，等一个贵女出现，关在屋里一盏茶功夫即可。可我进去便被迷香迷得昏头昏脑，也不知进来的人是谁，我是冤枉的啊！是他找我来的，别把我送官！胡说，我怎么可能认识你？休想抵赖！你找我办这事的时候，在茶馆里掉了一条手帕，我捡着了，这就是你的。我是冤枉的啊！是他找我来的，别把我送官！不是黑了秦小姐以前还把她当好朋友，三番两次害人，这样的人怎么配做世子夫人？羲之，你快给于好道歉！你怎么能做出这样的事？宋羲之，你这种心术不正的女人，还想做正事？你便是告到宫中去，我也不会答应。今日闹出这样的事儿，我告诉你，你想嫁进侯府，只能是侍妾。侍妾，世子，你说话呀！这并非我一个人的主意，你也知晓的。你说只需要秦玉豪与外男共处一室，坏了名声，便无人敢娶，到时候就得嫁进侯府去为妾。你说话呀！我不能为妾，我们的孩子是嫡长子啊！原来世子与他一起来害我，好一个不知情，好一个坏了名声，只能为妾。此事若世子不给一个交代，我明日便到皇后娘娘面前，求皇后娘娘做主。玉豪，我错了，我不过是想娶你，我一直想娶的人都是你啊！娶我？你不配，如此下作，怎配为人？今日之事，诸位夫人小姐都是见证。宋羲之与裴延南数次三番谋害于我秦玉豪与他们的恩怨，上天可见。告辞。这秦家小姐还真是落落大方，机警聪慧啊！是啊，换做个不小心的，还真就找了这两人的下作手段。好好的侯府，不知怎的教出了这等品行。夫人，混账东西！父亲，孩儿前番得罪秦家，思思还在会审，如今你又闹出这等满城风雨的丑事，你是嫌武安侯府死得不够快吗？父亲息怒，那都是秦玉好的错，是他当众揭穿。住口！武安侯府是裴氏几代人的心血，断不可断送在你一人之手。你如此不堪，这世子之位你让出来吧！父亲，不可！父亲，明日我会向皇上请罪，把世子之位给你弟弟云心。你德行败坏，已不配做这世子，我们裴家不能让你给败了。父亲，孩儿知错了，我以后一定改，求你了，父亲。我给过你机会，是你太让我失望了。来人，把他带下去，祭祖。世子之位没了，我成了一个弃子。秦玉豪，你好狠！快点下轿吧，还当自己是县主呢。宋姨娘，赶紧进去吧。侯爷开恩让你这带种的进门，就谢天谢地吧。你们竟敢如此放肆！姨娘还端着县主的架子呢，快走吧。我知道了。小姐，宋羲之已经进了武安侯府。听说是安置在最偏僻的西跨院，身边只有一个粗使婆子。小姐，她活该，她和裴延南落得这个下场，
真是大快人心。活该吗？也许吧。可是我心里没有一丝快意。前世秦家百年基业尽毁，父母惨死，我被活活痛死喂狼，这远远不够。明月，奴婢在。派人死死盯着裴延南和宋羲之。是。裴延南和宋羲之不会甘心，他们就像毒蛇，哪怕只剩一口气也会咬人。我必须在他们反扑之前，把他们的毒牙一颗一颗全部拔掉。延南，延南，你醒醒，家里快没米下锅了，你能不能什么？能不能去赌场？能不能去喝酒？分家那1000两银子你都给我管着，你现在问我能不能？我连世子都不是了，我还能干什么？那1000两银子不到半年就被你败得一干二净，你连我坐月子的钱都拿去买酒，我每日接江喜的活计，1个月才赚100-200个铜板，你难道要逼死我们娘俩吗？怪我？若不是你非要招惹秦于好，我堂堂侯府世子怎么会沦落到住在这狗窝里？裴延南，你居然怪我！当初是你甜言蜜语说要娶我做世子夫人。我不管，你自己想办法，别来烦我。裴延南，安云县主，世子夫人，当年我怎么就鬼迷心窍看上了裴延南这个废物？如今一切都成了天大的笑话。有人在吗？宋家娘子来了。哎，又吵架了，让嫂子见笑了。你说你当年怎么就跟了这么个连媳妇孩子都养不活的男人？对了，今儿个城南办大马球赛呢，我在街上远远看见秦家大小姐了，那排场。听说那秦于好现在可是长公主跟前的大红人，宫里的宴会次次都有她的座儿，连皇后娘娘都当众夸她聪慧机默呢。现在这京城里好多达官显贵排着队求娶，可人家秦家愣是一个都看不上，真是同人不同命啊！够了，喊什么喊？不爱听我不说就是了，穷横什么呀？秦于好，秦于好，凭什么他高高在上，风光无限，而我却要坠入这散发着恶臭的泥泞里？凭什么他受尽皇室宠爱，我却要在这破院子里洗别人的脏衣服？我不甘心！于好啊，本宫算算，你也是该出嫁的年纪了，可有中意的人家？长公主殿下说笑了，本宫可不是说笑，这京中贵女，属你最聪慧机敏。殿下折煞臣女了。你也好看看这球场上的俊朗少年，个个皆是我朝龙章凤织之人，也好选个中意郎君。秦于好，怎么会是他？曾经我们平起平坐，如今天上人间，我再也没有资格踏足他所在的地方。小姐，那个在马厩边打杂的是宋羲之吗？天哪，他怎么变成这样了？奴婢差点没认出来。宋羲之，你如今的日子还远远不够偿还我秦家上下的血债，但没关系，时间还长。走吧，这马球赛没什么好看的了。小姐，您是没瞧见外头那些人怎么说的？如今京城街头巷尾都在笑话武安侯府呢。如今3司会诊结束，查明他们那些勾当，不日便要大理寺提审，裴家简直是门可罗雀，他们真是自作自受。小姐，您不痛快吗？他们如今这样，不正是报应吗？怎么会不痛快？只是明月，如今死局已破，咱们也该飞得更高了。小姐说的对，父亲身边的周管事来，我有几间铺子的事要问。小姐要管铺子了？是。东街绸缎铺上月亏损230两，可同月的进货单却少了2批云锦，要么是货没进账，要么是银子没入册。是。城南粮铺的损耗比往年多1倍，若不是库房漏雨，那就是有人中饱私囊。周管事，大小姐恕罪，老奴立刻去查。周管事说你今日查账查出不少问题，碰巧看出来的？只是碰巧。哼，若真是碰巧，那我府中那些老掌柜都该回家养老了。于好，你是不是早就在留意这些了？从马球场那日以后，女儿想明白了很多事。女子若只会等人护着，太被动了。女儿不想再做那个被逼到绝路，只能跪着求公道的人。你能有这份心是好事。从明日起，东街3间铺子交给你看，敢接吗？女儿敢。秦家的女儿不一定非要困在后宅里。还有裴家的事儿，不必再放在心上。你已经赢了第一步，往后要紧的是自己的路。是，那些人正沿着烂路往下走，我不用一直站在原地盯着，我该往前了。听说了吗？那裴延南在守门营饮酒误事，被当众斥责，还罚了半个月俸了，真是丢人现眼。昔日风光的世子爷，
竟落得这般下场。于好，到本宫这里来。气色倒比前些日子好了。托殿下的福。不是托本宫的福，是你自己争气。刚才外头传的消息你也听见了，听见这消息，你心里如何？殿下，臣女从前确实怨过恨过，可如今再听到这些，只觉得人总要为自己的选择负责。裴公子有今日，是因为他一步错步步错。既然他已经走上了自己选的路，那臣女便该走自己的路。好，拿得起放得下。最难得的是你并非糊涂的放，而是看明白了再放。秦小姐这般心性实在难得啊。到底是秦相教得好，气度非凡。本宫听说你近来在学着看铺子，才刚起步，许多地方还生疏。女子会这些不是坏事。宫中下个月要设春试，内造局要选几家成色好的铺子。你若有兴趣，本宫可以递个话。多谢殿下提点。小姐可是有好事？您从公主府出来后，眼睛就一直亮晶晶的。算是吧。明月，我们要忙起来了。为了什么呀？为了以后不必再看任何人的脸色，我要把底气牢牢握在自己手里。大小姐神机妙算，咱们送进长公主府的3批绸缎，有2批被宫里看中了，香料也中了2样。我就知道我女儿聪明，做什么都成。这只是个开始，你既有本事，便继续做下去。只是切记，越往上招走越要稳。女儿明白。从前我只会在风浪来时自证清白，如今我要在风浪没起时，先替自己把船造好。掌柜的，通通融入，先记在武安侯府的账上，下个月一定还清。去！武安侯府如今是个什么情况，谁不知道？不给现银，概不赊切。小姐，是宋希志和裴延南，他这似乎是在替侯府赊账。要不要绕路？不必，就这么过去吧。秦玉豪，他竟连看都不看我一眼，凭什么？凭什么？从前总怕你将来嫁了人受委屈，如今倒好，我女儿自己就有本事，谁还敢轻慢你？母亲说的是。母亲，如今心里就这一遭，倒是对人对事有了更多感悟。如今女儿只想好好待在家中，将秦家的家业好好撑起来。我还，我一定还！拿什么还？你谁还会替你还钱？我有办法。我母亲，武安侯夫人是我母亲，她会替我还的。再给你3天，3天不还，母亲，母亲，我是严南啊，您出来见我好不好？您再借我500两银子，500两我就再不来找你。母亲，裴公子，您还是走吧。今年开春您已经来过不下数十次，侯夫人如今再不肯见你了。你这是怎么了？我欠了点钱。多少？500两。500两？裴延南，你疯了吗？现在不是说这个的时候，他们只给我3天，你快想办法。我拿什么想办法？秦玉豪，如今能帮我的，竟只有他了。如今府里的账，秦姑娘看得最明白，夫人也最倚重她，外头生意都顺当不少。这位夫人，您找谁？求见秦姑娘。姑娘，宋希之找过来了。他既来了，你要不要见？让他进来。是，我今日登门，原是不该来叨扰。你直说便是。能不能借我1笔银子？银子我可以借你，不过我有一个要求。钱呢？你要干什么？我问你钱呢？你每月江喜挣的钱呢？那是买米的钱。买什么米？裴延南，滚开！若不是你，我怎会落到这步田地？当初是你勾引我的，是你出的主意，看什么看？秦府给的500两，你全拿走了，你还想怎样？我想怎样？我想从未见过你。我爱的一直都是秦于好。
裴延南去了侯府，被赶出来了，回去抢了铜板，又去了赌场，输光了，输光了。让人去给宋羲之送些药。小姐，他不能死，有些债总要活着看完。是。梅花开的正艳，可惜有些人再也等不到春天了。还活着呢。我跟你说个好事儿，那些人说了，只要我把你抵给他们，500两的债就一笔勾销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走吧，人家已经在外面等着了。这不是裴少子吗？宋羲之，你可认罪？是我做的，可我还要提交证据。武安侯府私通敌国，意图谋反。小姐，你真是没看到，好一出大戏啊！我当然知道，他的那份证据正是我让他去收集的，想不到用在此处，也好，省却了我一番功夫。当初他们合起伙来，想要欺辱小姐你的名声，想不到如今也有互相攀咬的一天。他们既敢拿来作践别人，就该想到，终有一日也会变成勒住自己脖子的绳索。给我查抄武安侯府，男丁一律问斩，女眷尽数打入教坊司，终生不得出。你怎么做事的？府里如今竟连兵也给不起一块了吗？武安侯府私通敌国，意图谋反，将侯府内外尽数拿下，押入天牢。放肆！你们敢！看看你们现在的样子，为妾，这都是你们的报应，是你们欺辱我的报应啊！这个毒妇，毒妇！宫里突然传来消息，皇后娘娘设宴点名要见你，可是为了春事的事儿。多办事，母亲别担心。即使皇后召见，必不是小事。你入宫后不必太露锋芒，却也不必畏缩。女儿记住了。这便是于好，果真是个灵秀孩子。听长公主夸你许久了，说你临危不乱，聪慧过人，如今连家中的生意都帮着打理得井井有条。都是长辈们抬爱，臣女不敢当。不必自谦，女子有才有识，不是什么坏事。正好老四也在。母后，姑母。前世后来登临帝位的人，竟会在此时以这样的方式出现在他面前。这是秦相家的嫡女秦于好。久闻秦小姐之名。见过燕王殿下。臣妹没说错吧？这孩子是个有主意的，是个难得通透的。你看他是否有那皇女之姿？小姐，您在想什么？我在想，从前我总觉得女子一生能做的事有限，如今才知道，原来路是能自己走出来的。小姐以后一定会越来越好的。你最近瘦了，别总顾着看账。母亲放心。前2日燕王府那边托人来探了探口风。真的？我与皇后娘娘都未曾应下，只说婚姻大事还要看你自己的意思。是啊，咱们家如今不急着高攀谁，再好的门第也要你自己愿意。父亲，女儿愿意一见。小姐，宋羲之在天牢内自尽了。皇上看见了他呈上去的证据后，下令将武安侯府抄家，成年男子尽数问斩，女眷则发落至教坊司呢。既是自结的苦果，自当自己咽下了。明月，此后他们的事再与我们无关了。秦氏嫡女于好，聪慧端敏，德容兼备，着即赐婚于皇四子燕王。于好，本宫看着你成长，这燕王妃之位非你莫属。谢皇后娘娘。殿下，王妃，恭喜。殿下等了3年，辛苦了。3年又算什么？我的好儿，终于有了好归宿。燕王殿下人品贵重，定会好好待你。只是宇浩性子要强，素来不喜后宅规矩。燕王虽好，终究是皇家子弟，怕是……
老爷、夫人，燕王殿下登门拜访。于浩，我知道你不愿被后宅束缚，今日我来是给你一个承诺，这是我亲笔所书，已呈父皇过目。我娶你，不是娶一个打理后宅的王妃，是娶一个能与我并肩看天下的知己。你想经商，我便为你打通商路；你想做任何事，我都站在你这边。殿下既懂我，我便不负殿下。往后你守江山，我便守名声；你拓疆土，我便供粮草。我们夫妻同心，并肩同行。小姐，您上个月研发的流霞锦终于制成了，整个大梁就这一匹，用来做嫁衣再合适不过了。我的嫁衣自然要用自己亲手做的料子，就像我的人生也要自己说了算。我的天，这才是真正的十里红妆啊！听说秦家把半个京城的铺子都当嫁妆了，何止啊！听说燕王亲自去迎亲，还说不让秦小姐守那些破规矩呢。小姐，真的不该盖头吗？不，我要清清楚楚地走向我的未来。于浩，我来接你了。